我叫李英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汪有朋。请问您贵姓？我姓王。王先生，您好。小鹏，来，叫王伯伯。王伯伯好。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有鹏。谁是王有鹏？我是王有鹏。你的英文名字叫什么？我的英文名字是 John。老师好。王鹏你好，他是你的同学吗？是，他是我的同学，他叫李英。你好。他是谁？他是林老师，他是我的中文老师。我姓李，木子李，叫李英，英文的英。你呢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王友忠，国王的王，朋友的友，中文的中。小王，嗨，他是谁？他是 Annie， 他的中文名字叫李英。李小姐你好，我是林友，双木林，朋友的友。林先生你好，叫我小林就好了。好。